嗨，大家好，我是探评书。今天是2026年4月7号，这一期我們繼續聊聊伊朗，聊一聊中東，聊一聊波斯局勢。今天是美國和以色列對伊朗進行混合治療的第39天，也是哈梅內伊升天的第39天。哈梅內二、穆杰塔巴音信全无，人間蒸發的第39天，同時也是盤盘們還有川黑失魂落魄、肝腸寸斷的第39天。同時也是伊朗這個叫哀悼日還是叫紀念日，最後一天一過，哈梅內伊在天之靈就走遠了，也不能叫尸骨未寒了，所以說也為伊朗的投降創造了條件，打下了基礎。伊朗這個時候投降也說得過去。伊斯蘭堡協議的提案，停火將立即生效，重新開放霍爾木茲海峽，並由15至20天的時間敲定更廣泛的解決方案。巴基斯坦陸軍參謀長阿西姆·穆尼爾元帥據說整夜整宿都在加班，徹夜未眠，幹什麼呢？與美國的萬斯·維特科夫，還有和伊朗的總統這個外長叫阿拉戈齊保持聯繫，也就是雙方互相發短信，我給他轉過去，然後他把美國的意見再轉給伊朗，大概幹這個，說整夜都在商量。伊斯蘭堡分別與美國和伊朗官員進行了通話，該提議分為2個階段進行，首先是停火，然後是最終協議。據消息人士透露說，伊朗願意放棄核彈，以換取制裁解除和資產解凍。那這個是媒體的報道，這個不一定準確。我們看伊朗伊斯蘭共和國通訊社報道，這是伊朗官方，他們是怎麼說的呢？他說，伊朗已提交對美國通過巴基斯坦轉達的45天停火提議回應。伊朗拒絕接受臨時停火協議，並提出以下要求。什麼要求？叫永久結束中東地區所有戰場的戰爭，包括黎巴嫩和加沙，並提供相關保障。也就是說，以色列也不能再打黎巴嫩了，這個真主黨也不要挨打了，包括什麼紅海啊，什麼拖鞋軍，大哥免於挨打，那下面小弟也不能再打了，就這意思。第二個說，實施新的過境協議，承認伊朗對霍爾木茲海峽控制權，並允許伊朗收取通行費。第三個是解除對伊朗的經濟制裁。第四個是承認伊朗根據不擴散核武器條約和聯合國憲章所享有的和平濃縮鈾的固有權利。第五個是為戰爭期間遭受的經濟損失支付賠償金。說實話，伊朗的姿態已經夠低的了。他雖然說要霍爾木茲海峽，他還要收費，這個算是心理補償。挨揍了嗎？這頓打不能白揍，不能白挨。我挨了一頓打，但是我換得了以後霍爾木茲海峽這個收費，看上去好像也可以。不搞核武器，但是我民用濃縮鈾核技術還要用的，這是我的權利。什麼還有一個賠償，好像這些都是也不算過分。當然了，美國以色列怎麼想的咱不清楚，這個作為正常角度來看，這好像並不過分。老大不挨揍了，我下面小弟你們也就別打了。你看我為什麼說他不過分呢？你看他沒有說要嚴懲戰犯，內塔尼亞胡跟這個特朗普2個戰爭贩子是不是有戰爭罪？我們領袖哈梅內伊那就白死了嗎？死了那麼多領導，這都不提了。這實際上就是跪下了，也不復仇了。這正好40天一過，哈梅內伊走遠了。這就是按照我們這個老祖宗的智慧，這叫死人給活人讓路。死人已經死了，活人還要繼續生活。那特朗普他在接受《华爾街日報》採訪的時候，他又說了，如果伊朗在周二，就是4月7號晚上以前不達成協議，將繼續封鎖霍爾木茲海峽，伊朗將失去全國所有的發電廠、其他所有的工廠和任何橋梁。特朗普很快就會告知伊朗，戰爭何時會結束。如果運氣好的話，伊朗的重建工作將耗時20年，前提是伊朗還能保得住這個國家。被問及如果伊朗民用基礎設施遭到打擊，伊朗人民就是9300萬伊朗人可能會遭受苦難時，特朗普說不，他們希望我們這麼做，他們正生活在地獄之中。說伊朗人聽到了炸彈的聲音，他們就會心安。特朗普原話這麼說的，他說伊朗人民如果聽不到炸彈爆炸的聲音，就會感到不安，他們渴望聽到炸彈爆炸的聲音，因為他們想要自由。
面对記者的追問，特朗普又否認了傳聞中的45天停火的說法，再次強調只有自己有權宣布停火，且目前並未宣布停火。特朗普声稱伊朗因戰敗才想停火，將觀望其後續表現。特朗普說，誰說的45天？沒人說過45天，我會決定何時停火以及停火持續多長時間，唯一能宣布停火的就是我可沒宣布過任何停火。伊朗想停火是因為他們快被打得落花流水，所以我們就看看他們表現如何，好嗎？這是特朗普的表態。在白宮的新聞發布會上，4月6號下午，特朗普說，如果最終能換取自由，伊朗人民將願意承受他威脅要對民用能源及基礎設施發動襲擊所帶來的苦難，並且說自己完全不擔心涉及戰爭罪。特朗普這個沒必要擔心，因為伊朗人根本就沒有打算追究他什麼戰爭罪，伊朗人只想要錢賠償、解除制裁，然後給他個面子。當這個記者問特朗普說霍爾木茲海峽收費通行的問題時，特朗普說那還不如由美國來收，要收費，因為美國是戰勝國。那記者說總統先生，您是否願意或者是否會被允許通過讓伊朗對經過海峽的通行收費來結束這場衝突？特朗普就反問說，那我們收費怎麼樣？記者就問他，那這是一個您正在考慮的選項嗎？特朗普就說了，我寧願我們收費，也不願讓他們收。為什麼不？我們是贏家，我們贏了，好嗎？他們在軍事上已經被擊敗。關於收費問題，我們在以前有個節目已經說了，在這個地方收費是不合理的。如果霍爾木茲海峽收費，那就會掀起全球各個國家都會在自己門前劃一塊地方收費。你要不交費，那你就繞遠唄。這個是由二戰以後有什麼國際海洋公約是吧？約定的。但是我看談判們是支持伊朗收費的，而且很多谈判人对伊朗收費是鼓掌叫好，覺得這個痛擊美帝。那如果美帝來收費呢？談判們會怎麼看？反正都是交錢。對印度來說，你交給伊朗和交給美國不是一樣嗎？都要交錢。不知道這個談判怎麼看待這個收費的問題。現在美國人說，既然喜歡收費，喜歡交費，那我們在這兒搞個收費站。同時特朗普他還說，如果由我來選擇，我會怎麼做？拿走石油。特朗普認為這本可以輕易做到，但考慮到美國民眾希望士兵回家的情緒，目前仍以遠程打擊和經濟封鎖為主。這個特朗普他在白宮自己還承認說，一大批武器已經悄悄運了過去，原本指定交由一個組織分發，讓民眾去對抗暴徒，結果出了個極其荒誕的岔子。接收武器的中間人把槍全扣下了，私吞的理由讓人大跌眼鏡。這槍太漂亮了，我想自己留着。原本救命的武器全進了私人的腰包。大概这個有媒體分析，美國應該是給了庫爾德人一批武器，讓庫爾德人帶進伊朗境內，發給伊朗那些民眾，準備拿起武器對抗這個暴政。但是天算不如人算，特朗普說那武器太漂亮了，被庫爾德人私吞了。美國的參議員格雷厄姆他說，通過外交途徑結束這場戰爭，並實現美國對伊朗的核心目標，這是最理想的結果。阻止伊朗成為最大的國家支持恐怖主義實體，阻止其擁有恐嚇地區及世界的導彈，並永久關閉其發展核武器的路徑。然而，我們必須記住，我們面對的是什麼樣的伊朗？一個邪惡的、已受重創卻仍在每個環節都進行欺騙的政權。關於霍爾木茲海峽，絕不允許出現這種局面。說伊朗政權因為控制了海峽，並以此要挾世界，而得以苟延殘喘。必須明確的是，當這場戰爭結束，無論通過外交還是軍事行動，霍爾木茲海峽控制權絕不能落在伊朗手中。這個格雷厄姆他說了兩個目標，一個是霍爾木茲海峽絕不能落入伊朗控制之中，還有一個就是濃縮鈾絕不能在伊朗的境內。無論是外交手段還是軍事手段，要達到這個目的。伊朗的議會議長加里巴夫他說，當然他是懟特朗普，他說你那些魯莽的舉動，
正在把美利坚合众國拖入一個每個家庭都將經歷的活地獄，而我們將讓整個地區都將陷入火海，因為你執意要聽從內塔尼亞胡的命令。別搞錯了，你通過戰爭罪行不會得到任何東西，唯一真正解決辦法是尊重伊朗人民的權利，並結束這場危險的遊戲。所以目前的局勢看，特朗普和伊朗方面互相放話，雙方是一邊打得更深更廣，一邊談判的窗口仍然沒有完全關上，但明顯非常脆弱。在戰場上，伊朗與以色列的互相打擊正在繼續升級，而且目標越來越多，涉及基礎設施和人口稠密地區。以色列國防部長卡茨公開承認，以軍襲擊了伊朗南部的一個叫什麼南帕爾斯石化設施，這個是伊朗最大的石化中心，約占伊朗全國石化能力的一半以上，已經被摧毀。再加上伊朗的這個鋼鐵產能70%被去掉，所以這個對伊朗打擊是非常大的。這個是以色列幹的。那麼它不僅打擊石化這個叫化工區，而且還打擊了為化工區供電的電力設施、電廠，還有水和制氧這些設施。與此同時，美國和以色列對德黑蘭周邊地區的空襲也在擴大，而伊朗這邊則繼續表現出強硬和拒絕讓步的姿態。伊朗外交部發言人說德黑蘭不會在臨時停火的條件下重新開放霍爾木茲海峽，並將通過巴基斯坦等中間人轉交的15點美方方案形容為極其野心勃勃、異常而且不合邏輯，強調伊朗不會在威脅之下談判，所有決定都必須以伊朗自身的國家安全和國家利益為標準。伊朗發動真實承諾4行動第98波攻勢，馬上就突破100了。這一波攻勢很有意思了，按照伊朗人說法，他襲擊了美國的兩棲攻擊艦，也就是迪利波里號，那上面就相當於一艘航空母艦，慢一點，它比航空母艦還厲害，因為上面它不僅有飛機，各種戰鬥機，關鍵它還有搭載幾千名海軍陸戰隊隊員。如果那艘這個兩棲攻擊艦給幹一下，那美軍絕對是傷亡慘重。所以說伊朗人說打擊了美國的两棲攻擊艦，美國人有喜有憂，喜的是終於林肯號能夠躲過一劫，不再成為一個靶子。這個伊朗人終於可以不拿林肯號說事了，換一個林肯號被解放出來了。但是憂的是什麼呢？憂的是這個迪利波里號以後恐怕成為打擊目標了，隔三差五的就要被這個伊朗的革命衛隊逼退1000里。美國的中央司令部說，伊朗伊斯蘭革命衛隊聲稱他們使用導彈襲擊並擊中了美國海軍的迪利波里號两棲攻擊艦，迫使其撤離該地區至南印度洋。事實上，迪利波里號並未遭到襲擊，目前仍在阿拉伯海執行史詩狂怒行動。說實話，伊斯蘭革命衛隊宣傳的對象又多了一個選擇，要不然老說林肯號，好多朋友都難以接受了，也沒法相信。現在換一個迪利波里號。相對於伊朗伊斯蘭革命衛隊對美國和以色列的這種打擊，第98波襲擊，這個枯燥的數字，還有這些難以這個辨別的損失來說，美國和以色列對伊朗的打擊，那是叫刀刀見血，這賊不走空。4月6號這一天，美國出動 B-2 轟炸機轟炸了德黑蘭的一處設施。在中央司令部司令庫珀海軍上將的命令下，多架 B-2 轟炸機從懷特曼空軍基地起飛，往返飛行36個小時，投擲了威力巨大的 GBU 鑽地彈。此次空襲的目標是位於德黑蘭一處地下總部，並在救援窗口期投擲了掩體炸彈。此次空襲的目標是伊朗伊斯蘭革命衛队高級指揮官聚集的地點。美國官员稱，該設施已被摧毀，多名指揮官被送走。這個伊朗人到底怎麼回事？怎麼記吃不記打，都不长記性？人家說吃一堑長一智，這個伊朗人吃了多少堑了，都沒長一智，怎麼老聚集在一起開會幹啥？是不是這種體制的前蘇聯這種體制，或者是伊朗這種體制，他必須要在一起開會，不開會就不行。現在應該避免高級軍官聚集在一起，防止被人家一鍋端。根據伊朗方面的報道，過去72小時，至於美以空襲的伊朗高級官員名單，排名不分先後，反正已經死了，也沒那麼多講究了。咱們就看看
都哪些高官在這個72小時裡面被送走。首先是曾任伊朗陸軍防空學院院長，叫馬蘇德·扎雷准将，這個人名氣不太大。伊朗伊斯蘭革命衛隊海軍少将，駐紮於胡奇斯坦省的這個少將叫阿齊茲，還有一個叫曾任伊朗伊斯蘭革命衛隊指揮官，駐紮於叫霍拉馬巴德，這個人曾在敘利亞服務過6年，那也是跟巴沙爾並肩作戰。這個人叫蘇菲准將，還有叫米納哈尼上校，這個是伊朗伊斯蘭革命衛隊安薩爾馬赫迪軍團特種部隊指揮官。這還不錯，伊朗警察總長埃哈邁德·里薩拉丹也被這個美以联軍擊毙。就在前幾天，他還在国家電視台直播中宣布，任何在街頭抗議的伊朗人都將被視為戰場上的敵人。我們的部隊已經做好準備，手指扣在扳机上。這下好了，這位警察总长如願以償，去向哈梅内伊匯報工作去了。伊朗伊斯蘭革命衛隊情報部門負責人馬傑德·哈德米將軍給以色列斩首。有媒體報道，這個哈德米他是伊朗伊斯蘭革命衛隊的這個專門負責情報的，他現在正在調查這個伊斯蘭革命衛隊聖城旅的指揮官卡尼。據說，因為很多外交部的認為這個卡尼每次都能精準逃脫美以的襲擊，非常蹊蹺，所以很多人懷疑這個卡尼就是被摩薩德買通了。這個哈德米將軍作為伊斯蘭革命衛隊的情報部門負責人，正在調查卡尼，結果他還沒調查個眉目，自己又被以色列人送走了，去另外一個世界調查去了。有媒体報道的更加玄乎，說這個哈德米將軍正在調查卡尼，卡尼前去什麼伊斯蘭革命衛队情報這個部門指定的地點去接受問詢，大概就是雙規的意思，在規定地點、規定時間交代問題。結果這卡尼剛走，那個地方就爆炸了，招來了這个以色列的導彈。說的是玄乎其神，這個讓卡尼的角色就更加朦朧，更加充滿了懸疑。美國空軍轟炸伊朗地下核研究中心，造成資深核科學家侯賽因·庫羅什博士以及數十名工程師和科學家在襲擊中喪生。伊朗研制核武器的夢想遭遇重大挫折。以色列空軍根據以色列國防軍提供的精確情報，在德黑蘭發動空襲，打死了自2019年起擔任伊朗聖城旅特種作戰部隊指揮官的巴蓋里。以色列方面稱，巴蓋里策劃並實施了多起針對以色列國防軍以及以色列和美國公民的襲擊。當然了，現在網上也有傳言，這個只能說是傳言，沒有得到任何核實，說美國和以色列在庫姆發動了一次精準打擊，導致伊朗最高領袖穆傑塔巴身亡。這個哈德米實際上是在革命衛隊做第二把交椅，也是在過去1年裡少數幾次躲過暗殺的資深指揮官之一。這麼看，伊朗被斬首的高官估計可以組建2-3套領導班子。確實，特朗普老說這第一波、第二波、第三波領導人都被炸死了，現在剩下的人認識的都已經不多了。但是就是這樣，伊朗還是堅持宣傳贏麻了。伊朗的高層領導在重重保護之下被一個個點名，伊朗卻對一名落在自己領土上受傷的飛行員毫無辦法，還被打死打傷幾百人，而伊朗卻在心疼美軍的幾架飛機。殺人誅心的是美國飛行員逃離過程中應該是得到了當地伊朗人的幫助，否則一個腳踝受傷，據說降落傘掉的時候還腦震盪，腳踝受傷，這麼一個人能夠爬山爬到2000米的高山上面，而且還20公里這麼遠，應該是得到當地人幫助了。所以這個讓伊朗情何以堪，讓他們怎麼解釋？當然了，伊朗也有辦法。來自德黑蘭省的一位伊朗市民爆料，最近遭到襲擊的伊朗伊斯蘭革命衛隊在羅巴特卡里姆基地將發射器藏在農民的麥棚中，並利用伊朗百姓作為人肉盾牌，對吧？為了保護革命衛隊的這個資產，發射器把人搞過去做人肉盾牌，這就是價值觀，對吧？美國和伊朗的價值觀完全截然相反，是兩種。美國是為了救一個飛行員，
對吧？掉多少架飛機都無所謂，不值一提。而伊朗是為了保護這個發射器，那死多少伊朗人都無所謂。那這两種價值觀的国家在一起打仗，你說誰能贏？最後我們再看一看美國、以色列对伊朗的这個混合双打，在世界的另一端也產生了一些微妙的化學反應。就路透社啊，剛發了關於朝鮮司令官的一段視頻，就是一個報道節目，大意是說朝鮮正在遠離伊朗，並展示將開放、改變等等。這個節目大概意思就是這個司令官疑似是不反對特朗普打這個伊斯蘭革命衛隊，也就是在特朗普和以色列打擊伊朗伊斯蘭革命衛隊的時候，司令官異常沉默。你要知道，在這種時候沉默實際上就代表支持，他沒有反對，沒有跳出來破口大罵美帝還有這個猶太復國主義，那就說明這某種程度上就是支持。說司令官在戰爭期間刻意與伊朗保持距離，是為了保留與美國改善關係的可能性。司令官也沒有向伊朗提供任何軍事援助，也沒有在哈梅內伊被送走以後表示哀悼，更沒有發表任何承認穆杰塔巴的声明。也就是伊朗人民選出了穆杰塔巴這個新的領袖之後，司令官沒有發去賀電，也沒有承認，這就很有意思了，值得玩味。說朝鮮發表了公開聲明，但是非常克制，一改常態，措辭極為謹慎，避免批評特朗普，激怒特朗普。司令官的反常舉動肯定也引起了特朗普的關注。特朗普心裡有數，啞巴吃餃子心裡有數。特朗普在面對記者的時候說，還有誰沒幫我們嗎？韓國沒幫我們，澳大利亞沒幫我們，日本沒有。我們在日本駐紮了5萬名士兵，是為了保護他們免受朝鮮的威脅。我們在韓國駐紮了4萬5千名士兵，是為了保護他們免受司令官的威脅。如你們所知，我和司令官相處非常好。你們注意到他對我說了非常好聽的話嗎？他以前常管拜登叫智障，他說拜登是個智障，他對拜登太刻薄了，那真糟糕。但他對我，他特喜歡特朗普。你們注意到我們現在和朝鮮關係有多好了嗎？非常好。你看，這叫投桃報李。你看司令官為什麼最近在美國以色列打擊伊朗這事情上面異常低調，保持缄默？特朗普的話不可信，他說的這些不可信，但是司令官的表態，這個舉動那是值得玩味。因為司令官深知不能激怒特朗普，你可以激怒拜登，你可以激怒別人，但是特朗普這個人最好別激怒他。特朗普打擊伊朗多多少少是嚇到了司令官，誰不怕斬首？你不要以為手上有個煤氣罐真能怎麼地，對吧？煤氣罐那玩意也只是嚇唬。特朗普斬首這事能幹得出來，一抓馬杜羅，二送走哈梅內伊，再二再三，如果你還不相信特朗普，那你真是叫死有余辜。所以司令官是絕对相信了，知道特朗普这人什麼事都幹得出來，所以現在趕緊給特朗普俯首稱臣。我覺得這個分析是有一定道理的，誰都怕死。特朗普送走哈梅內伊，抓馬杜羅，那麼對司令官也可以做到，不要以為他做不到。所以司令官他不能不防，你任何防都沒用，你還不如跟特朗普稍微搞好關係，能混一時是一時。這就是特朗普對伊朗進行打擊的一個叫副產品，一個意外的收益。比如特朗普又在耍什麼花招？是不是邊談判又在積蓄力量，準備進行奪島，進行更大的打擊？這個我們繼續關注。還有12個小時，一切皆有可能。最後我再強調一下，有好多川黑不要太極端。咱們一再強調，特朗普這個人，他無論多惡，但是在打擊神權這一塊，打擊毛拉這一塊沒毛病，我們要舉雙手贊成。如果要問有什麼不滿，那就是我認為打得還不夠果斷，力度還不夠大，可以再加大力度，叫乘勝追擊，斬草除根，除惡務盡。好，這期節目咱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轉發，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評論，謝謝大家。